那些沙雕配音。宝宝要来吃奶奶吗？这不是妈妈！就那老蛋省钱不让我做产检，又生这么一个死玩意儿。你是他带给我一只猫喂奶奶，还是别的小猫都有？你身上的颜色实在是太多了。人家是要家了，你怎么都不心疼一下呀？所以我没有办法再给他点颜色看。我给你戴个项链。这项链也太大了吧，我没有这么哎，这不就缩小了？哎，hold 不住，我 hold 不住！你们这件事卷成一坨的好兄弟呢！还说是谁偷吃了我的米？你们也不是偷吃了吗？还说我偷吃了这种，偷吃了这种！好啊，你这是肥八叔！我就说你为啥最胖？我要惩罚你，让你大叫100声啊！为什么只惩罚我？后面来一大坨的土巴鼠都偷吃了！我没有偷吃，我没有偷吃！承认吧，说你偷吃了！你偷吃了，你偷吃了！是让你们说你偷吃了！对啊，你偷吃了，你偷吃了！